每次都在跟我抱怨说你都没有球了，但是其实我一直在努力的筹备这段求婚。求婚难吗？真的很难。这次的求婚就是为了你，让你开心。这是你的生日，我故意没有给你个惊喜，就是今天要给你个惊喜。老婆，我爱你。这段求婚，我想让你知道，以后的日子，请多多照顾。我不太会讲话。嫁给我吧！大家休息了吗？